大家好，我是思希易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关于社团集会在议事中的基础规则。首先，我们是一个社团吗？你的内心是不是一直有一团火，它暗暗地燃烧着，让你对所有谎言充满警惕，对所有掠夺充满愤怒？你是不是曾经认为你是孤独的，不被理解的？直到有一天，你听见了远方的呐喊，看见了冲天的火光，那是他们在一起燃烧那些旧日的腐朽。原来他们都拥有这团火，并聚在一起，让火越烧越大。于是你寻光而去，加入了他们。是的，我们来自五湖四海，原素不相识，而如今我们因为有同样的目标和理想，在赛博世界相遇了。我们同仇敌忾，我们不断进步，互相鼓励着，守望着，共同战斗着，期待着。那么即使没有实体场所或者需要签字的文件，我们仍然在不知不觉中已经形成了一个社团，也就是基于共同理念和目标而结成的团体。我们在这里输入和输出，分享自己和获取他人的思考观点和经验方法，让自己的头脑保持清醒，也创造更好的生活。我们在这里认识志同道合的战友和姐妹，让自己在茫茫旅海中不再孤身一人战斗，而是有更多的力量一起去颠覆旧世界，建立新世界。为什么社团交流需要建立基础的议事规则呢？这个社团我们当然可以进行友情向的生活交流，但我们同样知道，毫无疑问的，这个社团更具有最先锋前沿的政治和学术的意味。那么在社团内部进行具体理念探讨的时候，是否也需要建立一套基础的议事规则，并努力避免出现无休止的争论、割裂甚至伤害，以维护良好的社团交流生态呢？今天我来抛砖引玉，先介绍一些当今社会常用的基础议事规则，供姐妹们参考。我更期待未来我们能建立起一套自己的更完善的规则，而一切的初心都是希望我们的社团能够日益壮大，最终实现我们的理想社会。今天我介绍的这套议事规则，旨在解决组织会议时的混乱和纷争，提供了一套明确公正的规则，确保会议顺利且有效地进行，让会议可集思广益，凝聚共识，最终导致行动，产生实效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我将简单介绍我认为其中值得参考的几点内容，并结合社团实际情况进行阐述。具体规则阐述：动议中心原则。动议也就是行动的提议，是集会议事的基本单元和中心。不管是现实还是网络社区中，当动议是具体明确的主张观点或者行动建议时，比如提出反婚、反服美役，就代表着此时开始了一场集会讨论，每位参与者都以该动议为核心进行讨论。真理目标原则。议事不是驳倒和伤害对方的争斗，而是合力辨明和接近真理的过程。每一次学术或者政治理念探讨，总是从无到有，从混乱到清晰的过程，而这个过程产生情绪或者逻辑谬误，虽然是正常，但却应该有意识的控制和辨别。追求真理，或者说追求接近真理，才是议事的目标。主动说明原则。提出主张的一方应主动证明或说明自己的观点，提出驳斥的一方同样应主动证明或说明自己的观点。简单来说，谁主张谁举证。比如甲提出反对服美役并说明原因，乙质疑和反对甲时，乙需要说明自己支持服美役的原因，而不是要求甲来说服自己。机会均等原则。社团内部任何人都有权利加入讨论，说出自己的观点，即使意见相反。注意，此时限定的是社团内部，也就是已经有基础共识和底线的战友。那么在集会议事时，每个人都可以自由发言，从自己的角度进行辨析和倡议。立场明确原则。
发言人应首先表明对当前动议的立场是赞成还是反对，然后说明理由。这样做的好处是让他人迅速和清晰了解发言人的基本观点，同时也节省所有人的时间，确保后续的观点阐述也更深入和有条理结构。一时一件原则，在一次讨论中，发言不偏离当前议题，不随意发散，先把一个议题解决或达成广泛共识，再进行下一个议题。在集体议事时，如果过度发散思维，不断跑题，容易引起概念混淆、信息混乱、语义不清，而一时一件可以专注当下议题，深入探讨，确保秩序和效率。独立处理原则，当一条动议或者观点被证明错误时，不代表该发言者所有动议或观点都是错误，应独立辨别处理。比如甲在反婚议题中输出的观点非常准确犀利，但他在反服美役议题中观点有失偏颇，那么我们必须指出甲在这一议题中的错误，同时也无需倒推否定他在其他议题中正确的观点。观点完整原则，等待别人把观点论述完，并自行完整观看后再进行驳斥。由于网络社区集会有诸多限制，比如单次字数有限，需要发长串进行阐述，或者转发截图并不完整等，非常容易引起误解或断章取义。所以尊重原发言人，看完他整体的论述后再进行驳斥，会让辩论更加完整、深度、有效。文明表达原则，不得进行人身攻击，不得质疑他人动机，辩论应就事论事，以当前动议为限。社团内部是已经在思想和行为上有基础共识和一致目标的战友，在辩论议事时，虽然难免有观念和言语冲突，但底线应该是尽量避免对情感和尊严的伤害。文明表达，专注事实，一定有利于个人和社团的健康长远发展。总的来说，在带有政治或学术意味的社团内部讨论时，需要约法三章：明确议题，有理有据；目标清晰，注重效率；保持尊重，暂放情绪。通过简单文明的议事规则来交流辩论，一定事半功倍。其实人最难被道理说服，观念分歧很容易变成意气之争，大家吵成一锅粥，沟通效率不仅低下，更会产生不必要的信任裂痕。我始终认为，任何一场讨论，目标应该是达成更进步的观念和更有效的行动，也就是达成共识和协议后进行新观念的推广和传播。今天我介绍的这套议事规则，只能说是男权人发明的还算可以的东西。我相信在不远的将来，自然女姐妹们会发展总结出一套属于我们自己的更好的规则，并在岁月长河中被不断实践和完善，最终成为帮助我们有效的扩张社团和领土，持续的推进摧毁与重建的好工具。最后，我是思希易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也认可我的观点，欢迎点赞和订阅，也欢迎在评论区里分享你对建立基础议事规则的观点。